好，离开了东北的吉林，再来看看西北的新疆。新疆首府乌鲁木齐自7月5日发生冲突与镇压之后呢，目前局势依然动荡。据媒体报道，中共国务委员、公安部部长孟建柱27日亲自到了新疆坐镇部署搜捕参与者，使得没有经过法律程序的拘捕的维吾尔族人数呢不断的增加。南北疆地区至今仍在军队的控制下，处于戒严的状态。新疆事件爆发以来，国际社会与大陆民众普遍在追寻事件发生的近因以及深层的原因。熟悉中国问题的香港资深传媒人程翔指出呢，中共才是新疆事件的始作俑者，只有结束一党专政，才能够避免同类的灾难发生。陈翔表示，中共成立后一直配合苏共进行分裂中国领土的活动。中共从2大开始便提出建立一个所谓中华联邦，少数民族可以保留他们的自治权，甚至有退出中华联邦的权利。你去找毛泽东，早期的文章来看，他曾经有一篇文章提出，中国管制不好。所以中国应该分裂成为27个国家，而且在他的那篇文章里面就提出，湖南他的老家湖南要建立一个湖南共和国，湖南要独立。那么这种论调恰恰就符合了这个苏联肢解中国的需要。苏共在策动蒙古独立后，1944年又在新疆北部发动当地维族人民建立东土耳其共和国，得到中共大力支持，自此挑起维族人反汉反中国的情绪，埋下今日新疆动荡的种子。谁是最早支持这个疆独的？谁是最早让疆独曾经以一个国家的方式存在过的？这都是苏联，你的老祖宗都是这个中共自己的政策，支持东突这些人发动这个东突的这个革命，这根本就在30年代苏联跟中共的合谋。我觉得我可以用合谋来分裂中国，这个听起来现在的确是匪夷所思，因为你中共经常说动不动的训人家不爱国，要分裂中国，恰恰那个时候，他就真正扮演了一个扮演了一个支持苏联分裂中国的这么一个很不光彩的角色，这都是历史事实，都记载在文献里面的，他这点是一点都赖不掉的。陈翔进一步指出，中共建政后推行一党专政制度，大搞阶级斗争，宣扬无神论，令民族仇恨越演越烈。马克思主义是无神论者，可是，在少数民族地区，宗教不仅仅是一种信仰，它甚至是一种生活方式，它是一个习惯，它是一个这个民族一个文化的一个沉淀一样。可是马克思说什么？宗教是人民的鸦片，不让你吸鸦片。所以你看中共就是信这套，所以对于这个少数民族地区的宗教都控制得非常严。他认为中共的专制暴政不仅是针对少数民族，整个中华民族都深受其害。你比如说中共头30年的统治是怎么样一个成绩单呢？按中共自己官方的一些学者的估计，最少死了5000万人，最少有1亿人受到各种各样的政治运动的迫害，这就是中共头30年的成绩单。那显然，这个汉族地区所受到的伤害，我觉得比例上要远远比民族地区要多。所以，我们应该看民族地区，不应该仅仅看民族地区它那种特点，
而且把民族地区所碰到的问题放在整个中国所碰到的问题，同样这样来看，这我看得很清楚了。这就是你的制度所造成的问题吗？陈翔强调，要改变这种现状，唯有抛弃中共专政，而苏联垮台已做出历史的见证。另外，据悉呢，中共当局计划8月中旬在乌鲁木齐中级人民法院审讯所谓涉嫌参与7·5事件的疑犯，但没有公布疑犯被控的罪名以及是否公开审理。传统的菜肴，正宗的味道，精湛的手艺，世界各地中国大厨一比高低。新唐人全世界中国菜厨技大赛，台湾高雄、美国纽约隆重登场。